朋友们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维修一个冰箱。我们拿到一个冰箱怎么去维修呢？我们首先给它通电。这个冰箱我已经给它通电了，这里有功率，这个压缩机工作，但是呢不制冷。我摸这个高压管呢，还是冰凉的，一点温度都没有。然后这个煤气管呢，也没啥感觉。出现这种情况的话，它就是血种漏掉了，它就分为内漏和外漏。怎么去检测呢？我们先用肉眼去观察，比如说这个管它是铁的，是不是？看到这个地方生锈，还有这个地方生锈，还有这个过滤器前面这一端这里也生锈了。我们先用肉眼观察，因为这个地方啊也很容易腐蚀，因为它跟那个氧化了嘛，这个铁有可能是腐蚀穿了，也有可能漏。这样漏的话就是属于高压漏。如果高压漏的话，我们直接这里外挂一个散热网给它就可以了。但是呢，为了安全起见，我们还是给它低压保一个压。如果这低压和高压同时漏的话，那低压的话就很难修了。低压的话就是要把后背挖开，挖开之后找到漏点，漏点补好之后，再把一般低压漏的话，这里都会进入水分，要更换这个冷冻油。更换这个冷冻油之后，才可以抽真空加氟。有时候啊，因为内漏了你补好之后，等一下它加了，就说它制冷了一会儿，大概制冷了半个小时或者是1个小时之后，这个压力啊就会变成负压，变成负压了之后呢，里面这个高压管就不热了，很明显里面的水分呢还有的话就是堵塞了。在结冰里面冷冻室结冰之后就会堵塞，堵塞了之后，这证明这个水分清除的不彻底，有可能你这个是说你跟这里外挂了冷凝器之后，那个过滤器啊你没有更换，你用我原来这个里面可能存在水分，所以说要这个更换这个网了之后啊，最好是更换一个全新的过滤器，一步到位，这样就不用返工了，是吧？如果是里面还有水分的话，建议啊有条件的话用那个氮气吹，如果是没有条件的话，你就用那个血种 R22的那种血种冲干净。如果冲不干净的话，有一种流氓的做法就是加那个甲醇。加甲醇的话，加不要很多，加了我的做法是我也加过，就是加了一小瓶盖，加小瓶盖之后，再加点血种进去，不要加多，让它运行个10分钟。运行10分钟之后呢，再把那个里面那个甲醇啊，还有那个血种啊，全部抽出来。不要运行时间长，然后对这个压缩机里面损坏的，就是说对这个气泡线很容易把它的结缘啊搞破，然后呢里面的短路就会烧压缩机，所以说要注意，这个要经验的，加多加少这是有经验的。然后呢，最好的办法就是从这个地方给它开一个口，就是说你外挂了冷凝镜之后，这个地方开一个口，这个地方抽真空，然后呢这里加血种，抽真空那样是比较彻底的，抽的时间你要长一点。然后呢抽真空的同时啊，你要拿那个就是那个枪烤一下这里，烤一下这个过滤器，里面可能有水分，抽的时候它会把那个水分带出来，这样的话搞的是比较彻底的，这是我的经验。很多师傅啊，就是说每个人维修师傅维修的方法都不一样，反正能把冰箱修好就是好师傅，是不是？好了，本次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各位网友的观看，喜欢观看我视频的朋友给我点点关注、点赞、转发，谢谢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